把所有的幸福跟祝福都送给你。幸福是珍惜来的，幸福是用来感谢的，幸福要把它分享出来，幸福更是要相信圣经上所写的每句都是真理。幸福是妈妈把你交给梦欣，让梦欣来照顾你。幸福记得要把重担卸下给我们的上帝，妈妈永远爱你。鼓励。